南初，米兰姐，绵绵，南初阿姨。 哎、欸，干嘛呀、啊？你不要拍！哎，好这里不能拍了，快了，镜头挡住，别碰人！别拍了，别拍了，有点良心拍了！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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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了！你先回去吧，要不然他们也不会走的。 对不起啊，我就是想……我明白，我知道。江泽，那他先回去吧。 回站里吧，不早了。老林，哎，时候不早了，我先带米兰他们去咱们宿舍安顿一下。你们也早点回去，明天还要帮忙照顾老余的后事呢。行。嗯米阳，啊,啊？打架了？我知道。行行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马上到。 怎么了？大刚把陈一龙打了。这样、啊，老杨，你带米兰他们回家里休息。方俊贤好，带队回这里。是，你们俩跟我去一趟。集集合。 喂，你那边怎么样？回去了吗？早就回来了，没什么事儿。你怎么样？今天对不起啊，我没有想到事情会变成这样。 你别自责，这件事情不是你的问题，而且你也是好心嘛。林小官。我能为你做些什么？我不知道该怎么安慰你。发生这种事情，我应该陪在你身边。 但是我连这个都做不到。现在楼下都是记者，公司不让我出门。你要是难过的话，我陪你说说话好不好？我没什么事儿，我在站里呢，你放心吧。你自己。 好好休息休息，把自己照顾好了啊。嗯、那你也照顾好自己。好。晚安。晚安。